那他就一定呢会努力的把这个太空当成一个大的产业，因为只要有这样大的产业的发展的机会，所以美国才能够带动一些新的关联的这个行业，让国家的产业进行升级。我的理解为就是说，我们观察美国，抛开政治制度我们始终想到美国它的科技、他们的梦想以及他们的这种思路总能够让人们呢不停的升级一个新的产业，找到新的机会我们再来看看这个下面一个在中东发生的一件事情。那个大家知道，就是美国跟伊朗冲突的时候呢，把伊朗的2号人物这个通过无人机呢打下来了。那么这里面其实就颠覆了我们以前战争的一个概念。我们以前那个战争讲人民战争的汪洋大海，但是未来的战争它不再进行这个很多的这个战士投入的这个场景中去，所以一旦